各位台湾的朋友，大家好，我是来自广州国际生物岛的张丹。那我们这个生物岛现在这规划多久了？那现在是什么状况？可以跟我们大家再说明一下吗 OK，这样的，广州国际生物岛呢是1999年的时候提出来这个构想，然后目前是2001年正式开岛运营，目前呢已经是进驻了100多家的生物科技企业。那现在就是全部都是以生物科技为主体。是的。那现在来讲我们那边比如说台湾现在生物科技也蛮发达的。是的，没错。那我们去的话，那边的那个申请证照什么的，会不会麻烦？这个当然不会啦。是现在就是大陆和台湾的这种双方的这种互通也是非常多，所以不存在所有相关的一些限制。因为台湾我们在卖这些生物产品的话，生物科技的产品的话，有一些，比如说疗效什么会有一些限制性对，夸大不实对。大陆方面会不会也一样是这个问题很麻烦？大陆方面呢，当然是对这种生物保健品也是有一定的限制的，不能说随便的一些假药啊，或者说一些对有些夸张的成分，这也是不行的，也会有一定的限制了。那这个规范我们要去哪里可以得到这些资讯呢？相关的规范的话呢，我们是在相关的网络上也可以查得到。如果您需要的话，我们园区也会提供相关的帮助。园区现在，听说园区现在这个就是说我们提供，我们现在怎么进驻有什么优惠吗？台湾去的话？对台湾入驻的企业，现在呢，目前就是创业型的这种企业进驻的话，我们会有一定的这种场租方面的补贴。对。我们一般像我们在做这种生物科技，有的需要就是想，比方说它的一个设备啊，那种厂区啊，就无菌室什么的那种那方面OK 吗？无菌室的话，因为这样是园区，我们目前提供的呢是这种毛坯式的场地，就是相关的企业进来之后要做这种实验室的话呢，需要来自己投资来新建了。那现在交通呢？交通我们现在有几个方向？生物岛交通非常便利了。现在广州地铁的4号线已经在2005年已经开通了到生物岛的站点了。2005已经开通了，目前岛内还有这种循环的巴士进行一个接驳。整个岛大概有多大？1.83平方公里。对。那我再问你的问题就是说，我们去那边那个场地承租是有没有限制多久，还是可以继续承租？投资下去都是大金额的。对，是的，没错。这样的就是关于这个场地期限方面呢，我们原则上是每2年1签，但是呢，如果有特别需求的企业，我们可以延长到6年。对。那我们如果以台湾现有的产品，那原料去那边加工，这样可以吗？原料加工。原料过去那边在生产。是这样的。目前我们岛呢，主要是以这种研发型以及总部类的项目为主。如果是从事生产的话呢，可能就不太适合放在生物岛内。总部在那边，对不对？总部和研发。总部研发。对。那个贩售的就不在里面了。我们比较鼓励的是研发总部以及经济总部在这一块了。主要是以设计在研发总部在那边。对。那如果像有一些就相关那个需要的资讯，就可以去，你是说去？网络上有相关的一些详细介绍。广州生物岛就可以搜。没错，搜广州国际生物岛可以搜索到。就可以搜得到。对。是的。好 ，OK， 谢谢。好。尊敬的各位来宾，各位企业家代表，大家晚上好。我是来自广州国际生物岛的张丹，现在由我来向大家介绍一下广州国际生物岛的相关情况。广州国际生物岛呢，它是位于广州市的中心位置，在珠江主航道的中心，大概总的面积是1.83平方公里。它这个主要是定位呢是做这个发展生物产业。生物岛它是1999年的时候呢是提出了这个建设构想，然后2000年的时候由国家发改委是正式命名为广州国际生物岛。在2006年的时候呢就列为了国家的一个核心的生物产业基地。在
年的时候呢，生物岛是正式对外开岛，然后在13年和14年分别获得了这个广州市以及广州开发区的这个广州市孵化器的认定。这是生物岛获得的一些荣誉了。生物岛，这是生物岛周边的一个情况。生物岛它的南面就是广州的著名的大学城，有集中了广州市10所著名高校，包括中山大学、华南理工大学等等。生物岛的东面就是著名的黄埔军校旧址，西面就是广州市的南痱，是万亩果园，北面就是广交会的会址，就是琶洲会展中心、广州国际会展中心。生物岛距离广州市的中心区珠江新城也只有15分钟的车程吧，交通非常的便利。岛内的基础设施建设呢，现在已经目前是非常齐全，包括建设有6.8公里的这个环岛的绿道，以及污水处理厂，还建有3座城市公园，以及相应的一些配套设施，比如便利店啊、咖啡厅啊，以及园区餐厅等等。生物岛的定位呢，我们是将它称作这个生物岛生物科技的一个中心区，就是我们致力于将生物岛打造成为一个生物科技企业人才资讯聚集的，具备这个政府服务以及商业金融服务等等多功能的这种城市中心区。我们的愿景是将生物岛打造成为生物经济的曼哈顿，以及生物金融的华尔街。目前生物岛内呢已经建好的有标准产业单元1期，总面积呢是5.3万平方米；标准产业单元2期是7.8万平方米，以及标准产业单元3期是10万平方米。目前我们正在规划建设的有标准产业单元4期，总的建筑面积是10万平方米，预计在17年左右投入使用。在今年年底呢，我们会投入使用总部社区，总建筑面积是17万平方米，大概能提供1600多套客房，主要是面向岛内的企业家以及高端的研发人才。目前岛内的入驻企业大概已经有了100多家，其中主要是分布有生物技术药类的、医疗器械类的、生物服务业企业以及生物制造企业。其中呢，医疗器械企业呢是占了32%，是目前进入企业中最多的。我们目前呢是提供有5大服务平台，包括有金融服务平台，我们能为入驻企业提供一站式的这种金融服务，以及公共实验平台，可以为入驻企业满足入驻企业的这种实验方面的需求、研发实验方面的需求。我们还有这种人才的交流平台，可以帮助企业解决人力资源的问题。我们还建有公共信息服务平台，及时的为入驻企业提供这种相关的生物产业资讯。还有，园区也会组织有这种丰富多彩的园区活动。这是我们为入驻企业能提供的一些政策的一些扶持，包括有科技方面的。对这种获得政府立项支持的，我们是按比例给予配套。比如说获得了国家的支持，我们是按100%配套，最高是500万分比。然后对获得省级科技部门支持的项目，我们可以按70%，最高300万人民币的封顶。对市级的是按50%的封顶，50%100万的封顶。对知识产权方面呢，我们有最高5000元的这个资助补贴。对人才方面，我们对高端人才可以给到最高1500万元人民币的支持。对于企业骨干人才，我们可以给到每年6到7万元的左右的一个资助。截止到目前呢，我们是已经有115家的生物科技方面的企业正式落户了生物岛了。其中呢，有6位的是获得了这种国家的千人计划领军人才，然后还有1名的广州市的领军人才，1名开发区的领军人才。
总的这个投资总额呢，现在目前已经达到了3.7亿元人民币，美元了，3.7亿美元。目前的台资企业呢，大概我们有2家，一家是广州凯福生物科技有限公司，它是主要从事这种细胞技术方面的研发；还有一家是广州宁昌生物科技有限公司，主要从事的是这种保健类产品方面的研发。目前我们的重点项目包括有这个金域集团，这个是大陆最大的第三方医学检测公司。还有军事医学科学院华南干细胞与再生医学研究中心，这个是华南地区最大的干细胞方面的研发的这个机构。我们在园区内呢是专门为就是台湾企业台湾项目来广州这边发展时提供了一个5500平方米的场地。可以专门承接这种台湾方面的企业和项目。我们跟园区跟台湾方面的交流呢也是非常多了，包括前段时间我们跟广州市在市台办的组织下，就还有那个台湾方面医健会的协助下吧，共同举办了这个第5届的税台医疗论坛。以及我们前段时间也在跟台湾的生物科技方面进行了很多的交流。我们在生物岛这边也致力于打造这种国际合作，包括我们跟英国方面有这种技术方面的交流与合作。通过这个平台呢，我们将英国方面的生物技术引入到中国。如果能成功实现孵化的话呢，在政府方面也会给予一定的资助，大概最高是300万元的一个资助。包括和以色列方面，以及美国、古巴，以及瑞士等等，都有一些相关方面的合作。通过近几年来的发展呢，我们的生物岛也是得到了国际生物产业界的一些关注，包括几届诺贝尔获得者。包括这个穆拉德博士啊，以及赫斯科博士等等，都来过生物岛这边进行参观和指导。一些著名的跨国药企也来生物岛这边进行过参观和指导。好，我的介绍完了，谢谢大家。好，谢谢张经理的介绍。